2018年财政收支量账本，全国财政收入运行符合预期，完成年初预算目标。2018年减税降费效果怎么样？收入超预期如何实现？支出创新高，钱都花哪儿了？更大规模减税降费，钱从哪里来？央视财经评论稍后开评。各位好，欢迎来到央视财经评论。今天晚上呢，到了一年初的时候呢，我们要回过头去看看，给大家来算一笔账。因为每个人或者每个家庭都有自己的一个个人账本或者家庭账本，但是整个国家的这个账本呢，就是我们整个国家的财政收入和支出的账本了。就在今天呢，财政部是召开了新闻发布会，相关负责人呢是用全年财政收支运行情况良好来归纳总结的2018年咱们国家这个国家的大账本的情况。具体的相关的信息和数字呢，我们来通过一个小片先了解一下。全国财政收入运行符合预期，完成年初预算目标。2018年全国一般公共预算收入超过18万亿元，同比增长6.2%，比年初预算目标高0.1个百分点，超收175亿元。财政部有关负责人表示，2018年大力实施减税降费，保持较高支出强度，优化财政支出结构，提高财政资金效益。从收入来看，数据显示，2018年1至12月累计全国一般公共预算收入183352亿元，同比增长6.2%。主要收入来自国内增值税61529亿元，企业所得税35323亿元，个人所得税13872亿元。支出来看，2018年1至12月累计全国一般公共预算支出22906亿元，同比增长8.7%，主要支出到教育32222亿元，社会保障和就业27084亿元，城乡社区22700亿元。此外，去年我国在三大攻坚战等重点领域支出得到较好保障。全国扶贫支出达到4770亿元，增长46.6%。污染防治方面，全国污染防治支出、自然生态环保支出分别增长29.6%、17.5%。其实每个人算了自己的一个账本，尤其是像一些电商平台提供年度账单的时候，大家也回头发现，哎呦，今年这个收入的结构的变化，还有支出的结构的变化，挺能反映我们自己的生活的变化的。但是在这个国家层面上，财政的收入和支出是一个真的非常浩大的一个工程，数据很多，很多人其实稍作分析呢，也能看出其中的一些变化，或者产生了一些疑问。比方说，一看整个国家，我的这个收入的增幅是远远赶不上这个支出的增幅的，是不是有点入不敷出了呢？或者说明明是减费降税啊，但是为什么这个收入还是在增加呢？这些相关的一本大账的问题，今天晚上邀请到了两位和我们来共同的分析。一位是全国政协常委张连起先生，还有财经评论员万哲。先问问张先生，我们可能很多人的第一的印象就是这本大账的总账，到了最后这个总计的时候，发现收入的支出按这个全国一般公共预算超过18万亿，这个比我们设定的6.1的目标还多了一点点，增长了6.2%。但是后面看到这个支出的部分呢，可是增长了8.7%。很多人第一个感觉是有点入不敷出了。这个我们有这样的担忧吗？您觉得？准确的说，入不敷出啊，是老百姓经常用自己的这个家庭生计，其实不是很准确。嗯，它实际上是个一种收一种支大于收，恰恰表明了是积极的财政政策。什么叫积极财政政策？我们一看就清楚，18万亿和22万亿差了4万亿，就说明了在这个收入一定既定的情况下，要扩大收支规模，扩大支出规模，增加支出强度，把这个钱呢，在这个经济啊下行的时候呢，用到这个稳增长的、补短板的、调结构的、惠民生的这样的一些支出上。就花的多，但是我花的是有道理的。对，而且这种花是给未来啊提供一个更大的支撑空间，增加这个包括市场主体活力。比如说他老百姓可能看说这个减税降费，既然大家老这么说，减没减，怎么收入还提高了呢？我想说这个要这么看。第一个，减税降费这个实效，这确确实实的
1.3万亿，这是基本上都统计出来了。比如说我们这个从五月份开始的，制造业是17%到16%，11%到10%，六虽然没调整，三档啊，当然呢，这又被下一步进一步的深化增税改革提供了空间。也就是说，我们2019年肯定减税降费的规模更大，更直接、更明显。那么我想说，第一是有的，但是呢，为什么有这种感觉呢？我想从这么三个方面看，一个是呢，减税降费呀，它增加了这个市场主体的活力，是减税的这个带来的这个减法呢，增加了这个市场活力的惩罚。第二一个呢，三去降一补的这个成果呀，使得我们一些大宗商品，包括像钢铁、水泥，等等吧，一些这个煤炭，一些这个价格提高了，单位价格提高，那利润就是自然提升了。就以前的亏损货，现在变成纳税大户了。对，特别是在国有企业，就上游资源的，基本上今年是20%的利润增长。这个利润一增长，那收入等等就自然增长。第三个，我想说，比较重要的就是我们这个市场主体啊，这个每天都增加的这个1.84万，这个规模大了，交税的多了，所以呢，一方面是减了税了，但是呢，这个在经济这个平稳增长的情况下，还是有一定的增幅。6.6%的这个 GDP 和6.2%的这个这个支出的关系，还是表明减税降费还是有效果的。经济增长6.5%、6.6%，我们财政的这个收入也得6.2%、6.3%，这些数字是比较合理的一个。对，有逻辑关系。一方面表明减税效应是有的，另外一方面呢还有支撑，因为经济它有一个6.6%的增长，好，是一个中等的一个增长。好，万哲，你看，可能张老师的这一番解释呢，大概回答了，其实减税降费呢不等于要减少财政收入。但是这个实际上又增加出来的这个财政收入，你是怎么理解的呢？我觉得这个说的也是有一定道理的哈。我们都知道税收里面有一个拉幅曲线，那么这个拉幅曲线呢，实际上也就是告诉大家说，并不是说你税率越高，你的税收就会越多，因为你税率太高的话，可能很多企业就是不堪重负，它死掉了，所以你的税基反而会下降了。那么实际上呢，它反过来也说明，就是说你税收如果是在一个比较合理的这个税率区间内，可能能够就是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减税降费，可能会刺激这个经济的活力，更多的企业会就是经营得更好，使得你的税基增加了，这样你的税收实际上是增加的。所以呢，我们就是不必过于的就是说好像觉得说啊，那你如果说减税降费了，那你的这个财政收入一定就是减少的。那么另外一方面，我觉得从我们这两年呢财政收入来看呢，实际上很明显的这个技术发展啊，实际上使得税收效率提高了，因此我们的这个税收增加，这实际上是非常重要的。你说的这个技术发展是这个技术发展呢，就是说实际上我们过去啊，这个财政应该说财政政策当中啊，因为这个比如说这个信息搜集啊、信息整理啊、包括信息平台的整合啊等等方面，这方面由于这个技术的限制啊，实际上使得我们这个税收当中的这种精确度啊、精密度啊，还有这个精细化的程度都不是特别的够。过去呢，就是说一直都很希望就是进行高效的税收，那么我们的税收效率过去最早的时候好像所知道的可能比如说30%多40%多呀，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有些地方不得不采取一些非常规的办法，比方说这个包税制啊，是吧，或者是说就是说进行一个比方比较粗略的评估，做到应收尽收了，就把这个对企业的税给收上来，每年定指标。那么现在呢，就是说技术发展了以后，实际上搜集信息啊，包括这个信用啊，整个的这个这个系统应该都比较健全了。而且我们看到比如说营改增之后，它变成了流转税，马上这个税收效率就提高了。现在我们的税收效率基本上也达到了60%多，跟美国是差不多的。所以我们会看到一段时间以内，它的这个税收是增多的。但是如果从全年看，2018年，那么实际上前高后低，就是说每个月看，实际上增速是下降的。好，其实这是一个总账啊，我们可分别看细一点，看在我们这个收入部分当中比较大的两个税种。您看这个张老师，增值税。我们营改增了以后，在去年增长了9.1%，企业所得税又增长了10%，这个是我们的收入当中最一二名的，对，收入的这个占比当中。对，为什么明明是说的减税降费，但是这两个您看它增长了9.1%和10%，这说明那个什么问题？这样的增幅在历年是一个什么样的水平？增值税呢，由于我们这个全面实施之后啊，确实呢，包括打通了这个增值链条，使得这个增值税呢，在这个特别是五月份之后，实际上是有不断的下降，降低。在五月份之前啊，在没减税之前，这个是两位数字增长。我必须说，
全年下来9.1这个数字还是偏高的，这就表明呢，就是我们当初设计的这个制造业，由17到16啊，11到10等等，还是有很大的空间。这也是在2019年要全力深化的，特别是围绕制造业小微企业。那么个人所得税更是如此，个人所得税我们这几年啊，没有在税率上进行调整，啊，除了小微企业啊做了一些优惠，但是呢，一般这个企业都是按25%，那么企业所得税。我们下一步要有大的空间。好，这是我们关于收入的部分，我们再简单的看看这个支出的部分啊。您看支出的时候增长了8.7%，有人就觉得这个可能我们的是不是包括财政赤字会进一步的拉大，我们还有这样的空间吗？能够进一步的放大这种差距吗？在这个经济啊下行压力比较大，在这个逆周期调节的情况下，增加赤字这是必然的。嗯，因为我们要增加赤字，就是要激活这个主体活力，巩固我们这个经济的这个基础，同时呢，也对产业链进行这个提升。补短板。哎，补短板，强弱项，好钢用在刀刃上。嗯，哪些短板？对于老百姓而言，好多跟民生相关的，跟脱贫攻坚相关的。生态环境、环保相关的科技支撑、科技创新，比如我们现在卡脖的技术，我们的一些核心技术、关键技术，这都需要。而且这些呢，提升了以后，包括强化制造业强国，把先进制造业和服务业结合起来等等，做了这些东西呢，我们今年你可以看，这个我今年专门看了一些指标，都跟老百姓有关系，这些支出。都是比较大的，你看教育的6.7%，科技的14.5%，社保的9.7%，哎，医疗是8.5%等等。对，所以万哲，您觉得这在支出这方面，我们是不是还是应该在一些短板或者弱项方面，应该着力把这个好钢用上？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那么我觉得就是说，我们从这个支出的这个整体来看呢，应该说攻坚战任务仍然非常艰巨。包括我们看到增速最高的几个项目，这个扶贫啊，然后包括这个环保啊等等，环保治理啊，实际上都是我们对标高质量，就是经济发展这个转型升级的非常重要的这种目标。那么另外呢，就是刚才也说到的，包括这个科技教育这一块，实际上也是增速非常快，就是远远要高出其他项的这个增速。这个实际上跟我们现在整个经济转型升级需要这个科技创新或者技术突破，甚至技术革命，这个实际上是适应目前结构性升级的发展需求的。嗯，所以我认为呢，就是说目前咱们的这个支出啊，实际上也确实都用在了刀刃上，实际上还是有一个结构性的优化在里面。嗯，除了这个开源，还要节流，还要帮这个有些有未来潜力的企业呢，也要增加他们的这个活力。在减费降税这方面呢，其实2018年的国家也是出台了很多项的政策，企业从中到底获得一些什么样的好处呢？我们通过山东的一家企业的例子来看一看。在享受研发费用加计扣除的时候，这一块怎么核算的？研发费用这一块呢，要根据研发的项目设置辅助账，准确归集核算。耿春华咨询的是研发费用加计扣除比例提升的相关问题。这项政策是2018年9月起宣布执行的。耿春华估计，公司可以据此节省40多万企业所得税。这项政策也鼓励企业不断加大研发的投入，提升产品的技术含量。每个里头相当于都放一个手机卡，变成一块物联网表，远程传送，只要有中国移动的网络覆盖的范围内，我们的数据就能够传出去，1天24小时的测量的曲线全都有。随着产品的升级换代，公司的销售范围也越来越广阔，来自伊朗和白俄罗斯等国的客商也来到公司洽谈业务。往年到1月份时已经是生产的淡季，公司员工基本上都已放假，但今年员工还在开足马力全力生产，车间一派热火朝天的景象。我可能要把我产业链涉及到我们这种物联网智能产品的上游下游如何打通它，销售收入我们预计应该会相比2018年至少要翻一番，可能要达到1.2亿以上。张先生，你看我们讲的这个例子呢，这个企业是用研发费用加计扣除比例提升这样的一个增值税的新的政策，让它减少了很多成本。但是今年我们除了看到这个以外呢，还是大家觉得比如说增值税，我们可能还需要更多的这种加计扣除的这个整个渠道是不是畅通的，我们还需要做更多工作。个税方面呢，前两天大家也在讨论说这个租房子不填房东的信息了等等，这些非常细致的工作需要进一步的完善，可能大家才能感受到这个减费降税的实效。2019年的时候，您觉得在这些方面我们还应该为减费降税做一些什么细致的工作？好，刚才我稍稍的补充一下，刚才你说的那个啊，增值税没有加计扣除，是指的所得税有这个所谓加计扣除。哦，对，增值税呢是我们留底退税，留底要退，这个去年呢已经在几个行业中试行了，但是还不够，今年更大范围。另外呢，在所得税方面呢，
这个共有资产的这个折旧的这个双倍余额这个双倍扣除要提高。总之一条吧，更加精细化，要更加能感知有温度，更明显。减税降费是这样，我们要分析，全面的分析。2018年我们做了减税降费，包括在增值税、在个人所得税、六项加计扣除，就刚才你提到的，特别是这个，无论是从个人所得税还有企业所得税，它之间有互动关系。因为企业好了以后呢，那当然职工的收入就有增加，消费才能推进，更大这个程度的这个消费市场才能形成，它是个逻辑链条。那么但是个人所得税呢，也同时有一个通过刺激，通过这个推进促进消费市场呢，来促进我们这个通过稳定这个需求。现在我必须说呢，个人所得税改革包括六项加计扣除正在紧锣密鼓，效果越来越显现。当然在过程中啊，尤其在改革中呢，某一个问题它不是光财税部门，它是多方部门形成的，改革呢它需要综合配套，所以呢会集中在个人所得税上。我认为呢，给有一点耐心啊，但是呢也要有信心，瞄准靶心啊是没有问题。一方面呢，这个强有力的啊，大规模的有温度的可感知的更明显的减税降费，明年在2019年，特别是在制造业和小微企业将会出现一个幅度比较大。所以你觉得在企业的这方面，他们在2019年的感受可能会更深一些，非常大。万哲觉得是这样吗？我觉得实际上是这样哈，就是财政政策仍然将加大这个逆周期调节的力度，我觉得这个是肯定的。而且呢，我建议说他要加大这个调节的深度，深度就在于说，咱们不只是讲减税降费的时候，就是说啊，把这个税率给减少了。实际上，首先我觉得就是说，咱们要讲的，它实际上是一个降成本的过程，而且其中最重要的，实际上在2015、2016年的时候，中央也提出来要降制度性成本。这个呢，就包括要减税，然后再就是降费。对，降费我们可以看到哈，其实你如果从东部、中部、西部可以看，不同的这个省市啊，实际上你就会发现，它财政状况比较好的，税收占它的这个占比实际上是比较高的，包括这个土地出让啊，或者非税收入啊，相对占的是比较少的。越是那些就是说经济发展不是太好的这个地区呢，税实际上占的收入相对是比较少的，还得靠卖地。对，是这个靠卖地或者靠其他的费用的收入。所以我觉得降低这个企业的成本，就是刚才说的怎么把蛋糕做大，非常的需要就是说大家要改变思路，要把这个费用降下来。那么另外一个，我觉得还要提高这个财政政策，包括政务的水平以及法制化的保障。我们也看到有一些地方，就是说比如说他跟你说了有一个税收优惠吸引企业来了之后呢，可能又不能落实，或者新冠不理旧账等等的原因，实际上使得他的这个制度交易是用成本啊变得很高了，不一定完全是税率的问题。所以我觉得呢，要把整个的这个税收的水平降下来，实际上包括了各个方面，包括政务水平，包括法制化的保障，这样呢才能使得就是我们的这个减税降费更有效率。而且呢，也不是单纯的说啊，我只把财政的收入都给减掉，因为财政收入实际上在公共服务的提供上、公共管理上也是有刚性的，也有很多地方是要用的。所以显然这个事情没有简单到大家只是把纸面上的这个税率降低一点，甚至一个账面上的这个收入，甚至大家期望能降低一点，那就刺激经济，并不是这样的一个道理。但是总体上来讲的话，在明年很多人都还是对我们的这个积极的财政政策和这种减费降税呢是抱有很大的期待的，这个也决定着我们的经济是不是能够真正的实现高质量发展的一个重要的一环。具体我们如何去面对来年呢？马上回来。感谢继续关注央视财经评论。不管是算个人或者家庭的小账本，还是算国家的大账本，其实都是想过上更好的日子嘛。所以张先生，来年我们看了今年的账本以后，会过上什么样的日子？你说的非常好，财政啊是庶政之母，很多人这是国际经典语言，就说你这个财政啊都跟老百姓的民生息息相关。那么就回答三句话：钱从哪儿来，花到哪儿去，花得怎么样。回答这个，只有政府过紧日子，民生才能过好日子。因为一般性的这个你老百姓而言啊，当然减税越多越好，就像刚才万哲说的，你减了税以后还有一些必须有支出啊，跟家庭一样啊，你过日子不能天上掉馅饼，那钱少了，那就得把这个结构调整了。该花的钱要花好，特别是那些我们现在要对这个包括三大攻坚战跟民生的这个动能转换的区域发展的三农的等等吧，就是相当于老百姓家里衣食住行
你排排序，该花的一定要花好。所以国家花钱跟百姓家庭花钱完全一样，一大账小账都是一本账。但中观一点看了完整，就是除了个人和国家以外，中间尤其企业会过上什么日子呢？哦，我觉得实际上就是说很重要的是要这个积极提高资金效率，然后要切实要降低企业的成本。那么之所以这么说呢，就是比如说咱们今天看哈，就是一本账一看的时候，你只看到一个数据，说哦这个进项多了，这个出项多了。嗯，其实咱们要还要细细的看这个账背后的这个原理或者逻辑。比方说咱们今年的这个财政蛋糕做大是哪些做大了呢？如果你分省看，你就会发现有一些资源大省在去年就是2018年，实际上它的这个就是财政收入进项比较好，比如说像山西之类的呀，这跟这它当地的这个 PPI 就是上升就是比较好有关系。那么这个主要呢，就是当然跟它本地的这种努力有关系之外，还和我们的三去一补一降等等啊是有关系的。那所以呢，实际上 PPI 和财政收入基本上就是它是有一个比较同步的关系。那么我们未来呢，就能够看到说去年有一些存在的经济情况今年可能不存在，去年可能不存在的今年又存在了，那么财政收入本身可能就承担的一定的压力。那么咱们不能只是说减税降费完了以后就说啊就减了就没有事儿了，而是要积极的提高这个资金的利用效率，使得它更好的合理配置，就是说要用在刀刃上。那么要配置在什么地方呢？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咱们三去一补一降，三去基本上现在都稳住了，一补呢现在包括比如说咱们的这个支出里面的这个攻坚战呀，然后这个科技文化呀，这个实际上就是在补，但最重要的还就是一个降，就是降成本，我觉得我们还有很大的空间。就除了税以外，你觉得还是这个费的文章还应该多？费以及包括咱们的这个制度性成本，我觉得都是非常需要能够切实降低企业的负担的。这是大家可能可感的，其实还有些。